带你们看看山东农村妈妈是怎么做美味下饭菜花生辣椒酱的。妈妈弄了这么多花生做什么吃的？今天做花生辣椒酱吃吧。哎呦，太好了啊！你上次做那个花生辣椒酱可好吃了。这就是很好的下饭菜啊！把这花生洗洗，接着捞出来控干水，然后咱们把这个花生啊，用刀给它切碎哈。咱们尽量不要用绞肉机，绞肉机的话口感没有这么好。行了哈，这个花生碎咱们就剁好了哈，也不要剁得太碎哈，剁成这种比较粗的这种颗粒状就可以了。花生碎切好了，咱现在开始下锅炒。热油下锅炒，下锅之后小火慢炒，不停的翻。一定要小火慢炒哈，然后不停的翻炒啊，一直把这个花生碎给它炒脆、炒香、炒熟了就可以了哈。好了哈，炒香炒碎了，咱们现在放上辣椒面，再放上芝麻。现在开始调个味哈，放盐、花椒面、十三香、鸡精、味精。行了，这样味就调好了，放点白酒，增香防腐。出锅，尝尝俺妈弄的花生辣椒酱。又酥又香，得多吃2个馒头。这个花生辣椒酱真的是特别好的下饭菜啊，又香又脆，大家卷个馒头呀，卷个煎饼，卷个饼啊，都特别下饭。